Welcome to TEQ, a video lesson series presented by the Asia Society. This series is intended to serve as a window into the classroom for teachers in training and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to see how theory, enthusiasm, and questions work together for effective and innovative Chinese language instruction. Now let's go see TEQ in action. Hello, I'm Mr. T. Hi, I'm Miss E. Hello, I'm Miss Q. Today, we will visit a special class, part of an innovative language immersion program at Global Village Academy in Colorado. Oh, wow! 23 kindergartners in a Chinese immersion program. Language immersion? How do they do it? With the exception of one child, these children started without any Chinese language background. They spend nearly 85% of the day with their teacher, Ms. Xi Sun, hearing Chinese and using it to learn other school subjects, rather than concentrating on the language itself. I see. They learn to use the language as a tool for learning other subjects. Yes, indeed. This specific lesson was taped on the 51st day of the program. The focus of the lesson is to talk about selecting means of transportation as a part of the unit titled Time and Space. Wait a minute! Kindergartners were talking about selecting means of transportation? How did the teacher present the content concept and the new language items? Ms. Sun is a creative teacher. In this lesson, she used the storytelling strategy to create a learning context for both content and language learning. Wow! I can't wait! Let's see the video! 准备好了吗? 准备好了! 准备好了吗? 准备好了! 好, 那我们先来唱什么? 我们先来跳什么? 先来做什么? 做什么? 做什么? 韦德! 汽车! 坐汽车! 好! 手拿出来! 手拿出来! 好! 汽车! 汽车! 嘟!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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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坐汽车! 我坐汽车，我喜欢坐汽车，我喜欢坐汽车。停，好，谁来？帮我选一个，谁来选一个？做什么？贝贝做什么？轮船。轮船啊，好，好，我到这里来了。贝贝，手拿出来，轮船。好，我们一起开始。轮船，轮船，咻咻咻。 我坐轮船，我坐轮船。今天孙老师要给你们讲一个故事。一个故事。好，这个故事是孙老师给你们画的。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故事。好。 你看到什么？乔丹。我看见中国。乔丹看见中国，很好。你还看到什么？小可。我看见丹佛。有丹佛。还有什么？你看见什么？你看见什么？小一。有汽车，我们有中国，有丹佛，有汽车。你还看见什么？小杰，朋友，哪里有朋友？小朋友，小杰看到一个小朋友啊！我有一个问题，听好了，孙老师有一个问题，这个小朋友他在干什么？他在睡觉。他在睡觉，我们也睡觉。睡觉。谁说了一个梦？他在做什么？这是什么？汽车丹佛。他做了一个梦。熊夜。对，好，一个小朋友，一个小女孩，她在睡觉。睡觉的时候，她做了一个梦。他梦到中国，他梦到丹佛，他梦到汽车，他还梦到什么？我看哪一个小朋友安静的举手。安乐，他还梦到什么？飞机。
他梦到飞机。哦，他梦到飞机，他还梦到什么？还梦到什么？雷文龙。谁可以帮他？谁可以帮他？卡莉，他梦到，哦，他梦到火车，还有什么？他梦到丹佛飞机、中国汽车、火车，他还梦到什么？谁可以告诉我？小安，他梦到，谁可以帮他？谁可以帮他？小贝，贝。火车，这是什么？纽约。他梦到纽约。他梦到纽约。哦，这个故事有一个小女孩，她睡觉，她做了一个梦，她梦到纽约、丹佛、中国，她还梦到火车、汽车、飞机。哦，你们喜欢吗？喜欢哦，这个故事说什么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我们是不是每个人都做好准备好了？我看看是不是每个人准备好了，双脚交叉做好了。好，我们来看一看。星期一，他叫阿西，他的名字叫阿西啊，听好了，阿西做了一个梦。他梦到什么呢？我不知道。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这是谁？爸爸。哦，爸爸问阿西，你要去哪里？我要。好，听好啊。阿西说，他有个帽子，我也有一个帽子。阿西说。我要去丹佛。丹佛。阿西问，他说我有一个问题，我们怎么去丹佛？爸爸说，哦，你要去丹佛，我们可以坐汽车。汽车，嘟嘟。好，我们坐汽车去丹佛。哦，可以坐汽车去丹佛。星期二，阿西又做了一个梦。他梦到什么？谁来猜一猜？他梦到什么？艾乐，他梦到什么？兔子。没有，可能是兔子。我们来看一看，我不知道。我们来看一看，阿西又做梦了。我们看看他做了什么梦。哦，爸爸，他又要问了。爸爸问，你要去哪里？阿西说，他又戴了个帽子啊。阿西说，我要去。纽约，阿西要去纽约。你看他背了一个书包，他要去纽约。哦，阿西说，我有一个问题。阿西他问，我们怎么去纽约？爸爸知道，爸爸说，我们坐火车去纽约。哦，他们要坐火车去纽约。星期三，阿西，你看，他又做了一个梦。他做了什么梦呢？我也不知道，我们来看一看。我也不知道啊。好，我们看梦里，爸爸又问了。爸爸问，你要去哪里？阿西说，我要去。谁来猜一猜？猜他要去哪里？猜一猜。小萌，我要去飞机。
去哪里？去厕所？没有去。不去厕所，去哪里？去哪里？去中国。去哪里？我看看看看看看，谁举手？娜娜去哪里？哦，去中国，是不是中国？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们来看一看啊。中国，中国，中国。哦，他说我要去中国，哇。哦，阿西又要问了，他又问，我们怎么去中国？飞机。哦，是不是飞机？我们来看一看啊。爸爸说。很容易，我知道啊。我们来看爸爸说，飞机，你可以坐飞机，对，你们很聪明，坐飞机去中国。哦，再看一看，闹钟叮铃铃铃铃铃铃铃，闹钟响了，阿西醒了，说我醒了，我醒了，我醒了，我醒了。哎，我的闹钟怎么了？闹钟今天可能不高兴啊，没关系啊。好，阿西他说：“爸爸，爸爸，爸爸。”他说：“爸爸，我要去中国，我要，听好，我要坐飞机去中国。”These children are amazing. After being with the program for only about 2 months, they were already able to use Chinese to understand a story and interact with the teacher. That is the beauty of immersion programs. Children in such programs are totally surrounded and immersed in the target language. They pick up the language as they learn the content of other subjects. I saw that the teacher used visual clues and physical prompts to get the meaning across through storytelling. I am curious to know how the teacher reinforced the lesson content and practiced the new language items with the children. The teacher used a lot of age-appropriate strategies to reach this goal. Let's look at some video clips from the lesson. 我看好啊，他说我要，哎呦，我要，我要去，他要去哪里？丹佛。哦，他要去丹佛，那我们还可以去哪里？我们有丹佛，我来找一找我们的丹佛。咦，好，他说我要去丹佛。我要去丹佛。还可以去哪里？还可以去哪里？我来问问你要去哪里？你要我要去纽约。好，我来看看谁举手，谁会举手说卡莉你要去哪里？啊、哦，去纽约哦，纽约在我手里。好、你可以去纽约。我再来看一看，这个故事里还有哪里啊？中国，我要去中国。中国，中国。哦，你可以去中国。我要去中国。我来想一想，还有哪里可以去？我来想一想，我来想一想，还有哪里可以去？我要去，听好了，我要去雷文龙的家。啊，我来画一个。雷文龙，你家是什么颜色？你的房子是什么颜色的？小雨，听好，白色的。啊，那我就画一个黑色的房子啊。我要去雷文龙家，雷文龙家啊，雷文龙家有一个门。好，雷文龙站在这里。我要去雷文龙家，还可以去哪里？你要去哪里？你要去哪里？还可以去哪里？小可，我要去墨西哥。好，墨西哥，好，墨西哥。来看一看，
你怎么知道我有墨西哥？墨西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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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可以去哪里？还可以去哪里？哇，还有两个，还有两个，还可以去哪里？我看一看，小贝，贝贝，你要去哪里？我要去麦当劳。哦，麦当劳。我要去麦当劳。啊，我要去麦当劳。我要去麦当劳。哦，还有谁？还有谁？哇，还有一个，还有一个，这是哪里呀？我看看，谁知道？陈一舟。洛杉矶。哦，洛杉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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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可以，还可以去哪里？我们还可以去厕所。说我要去厕所。我要去厕所。好，我把厕所也画在这里。我们可以去厕所。厕所有男厕所，男孩子去男厕所，女孩子去女厕所。好，我们可以去厕所啊。好，我有一个问题。我有一个问题，我有一个问题，听好了啊，听好了，我有一个问题，我们可以不可以，陈一舟，我们可以不可以坐飞机去丹佛？可以不可以坐飞机去丹佛？可以。啊，我看看谁举手了，小贝，我们可以不可以坐飞机去丹佛？不可以。不可以，为什么？可以 ，I will just go。因为丹佛很近。我们说丹佛很近，丹佛很近哦。如果我们要去一个很远很远的地方，我们要坐飞机。但是丹佛很近，所以我们坐不坐飞机？不坐飞机。啊，我们去哪里？去哪里？我让你们选一个，你来选一个。啊，娜娜，我们去哪里啊？墨西哥。哦，我们现在去墨西哥。雷文龙，我们怎么去墨西哥？汽车，哦，雷文龙说我们可以坐汽车去墨西哥，可以吗？可以。哦，那还有什么？我们还可以坐什么去墨西哥？还可以坐什么去墨西哥？尼克，我们还可以坐什么去墨西哥？火车。我们说坐火车去墨西哥。坐火车去墨西哥。好，我们一起说一下，眼睛看见，小眼睛小眼睛看老师，小眼睛看老师。我们坐火车去墨西哥。我们把墨西哥贴在这里。我们坐火车去墨西哥。我们还可以坐什么去墨西哥？我有个问题，我们可以走路去墨西哥吗？不是。不可以啊。可以。我觉得可能可以走路去墨西哥，可是要很多天很多天很多天，而且你会累死了，很累很累，对不对？好，现在呢，现在我们要两个人一组，一个人问你怎么去丹佛？你怎么去丹佛？我坐汽车去丹佛。你不要说。说他没有说，那你说吗？你问我，我坐汽车去丹佛。怎么了？我坐汽车去丹佛。我坐汽车去。好，回来。哒哒，这是什么？地球。好，这里是什么颜色的？蓝色。这里是大海。哦，大海，大海是什么颜色？绿色。蓝色。哎，大海，这里是大海，大海是什么颜色？蓝色。哦，我们说大海是蓝色的。大海是蓝色的。好，我们把它变成，哎，我们。
大一点，大一点。我们说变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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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变大。哎，好，我们现在啊，我用蓝色，我们涂一涂蓝色，蓝色的大海，蓝色的大海，很多蓝色，对不对？大海大不大？大。哎，我有个问题，谁住在大海里？谁的家在大海？住在大海里啊？还有谁啊？这个。好，那这里谁住在这里？这个？没有涂好，没关系。这个。好了，好，这个。好，现在，好，停。这里，我有一个问题。陆地。这里是什么？陆地。我们用什么颜色做陆地啊？绿色。我很聪明啊！我选一个绿色。绿色，好，我来涂一涂啊，绿色的陆地，大城，哦，很大的陆地，谁住在陆地上？我们住在我们在海里还是陆地上？陆地，哦，我们在陆地上，海里，你住在海里啊？我把这个放在我的帽子里，我放在，丢进去了，摇。我要找一个小朋友来，找一个地方，我要问你要去哪里，你就拿出眼睛不看啊，纽约，他说我要去纽约，然后你要过来帮我把纽约放上来啊，我看看谁来，韦德，请问韦德好不好？你要去哪里？韦德找一个地方，给大家看一看。我要去。等一下，让韦德来说。韦德说：“我要去纽约。”啊，好，韦德，现在把纽约放到我的地图上。纽约在哪里？哦。很好啊，纽约在这里。我们在哪里啊？我们在这里。对，我们在这里啊。好，我们一起问韦德怎么去纽约。再来，你怎么去纽约？你怎么去纽约？啊，我们看这里啊，我坐火车去纽约。我们一起说，我坐火车。去纽约哦，韦德要坐火车去纽约啊，火车，哦，韦德坐火车去纽约。好，我们请问小一，你要去哪里？小一摸一个，我要去中国。哦，小鱼要去中国，给大家看一看，小鱼看中国。你看。哦，他看了，好，下次不看了，好。小鱼，中国在哪里？我们问中国在哪里？中国在哪里？小鱼，中国在哪里？中国在这里。哦，对不对？对。好，我们一起问，你怎么去中国？小鱼怎么去中国？哦，小姨，你可不可以说，我坐飞机去中国？很好啊，陈一中啊，很好。每一个组都会有一个，有六个地方，一个小袋子，里面有墨西哥、中国、纽约、洛杉矶、丹佛，里面还有汽车、火车、飞机。所以你们可以两个人一组，用胶棒把它粘上去啊。有没有问题？有没有人不知道怎么做？有没有人不知道怎么做？没有问题了。好，用马克笔画。我要去墨西哥，我去墨西哥。你怎么去中国？坐飞机，飞机去中国。好，你怎么去丹佛？没有汽车。那你的汽车呢？画一个汽车。
I am impressed. The content learning and language acquisition were intertwined in such a natural way. It is a challenge to do so for a class of young children at a low proficiency level. As you have seen, in this lesson, Ms. Shi used several effective strategies that were age-appropriate. She drew picture sentences to make language patterns concrete. She helped children visualize the distances between places by asking them to put place pictures on the map. She chatted with children and guided them to see how the distance between places has an effect on the selection of means of transportation. She had the children create their own trips on the map by drawing, coloring, and pasting place pictures on the map. I totally agree with what you said, Mr. T. I think that as a result, the children were able to talk about the trips they created on the map. I think so too. Let's see the video. 现在我要找小朋友上来跟孙老师一起聊天。我们要说一说你要去哪里。小贝，今天天气怎么样？今天是晴天。今天是晴天吗？不是。不是晴天，那是什么？刮风。哦，今天刮风。哦，我们说今天刮风。刮风。哦，刮一点点风。好，小贝，你要去哪里？我要去麦当劳。哦，你要去麦当劳啊？你怎么去麦当劳？我坐火车去。麦当劳，你要坐火车去麦当劳？坐火车还是汽车？火车。哦，那你要去很远很远的麦当劳是不是？哦，小贝要去很远很远的麦当劳。哦，小贝，你去麦当劳吃什么？汉堡包。啊，说我要吃汉堡包。我要吃汉堡包。哦，你喜欢吃汉堡包吗？我喜欢。哦，小贝喜欢汉堡包。哦，小贝，你喜欢什么颜色？我喜欢绿色。绿色。绿色。哦，小贝喜欢绿色。好，再见。再见。你们俩开始。你好，你好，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小可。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小可。你要去哪里？我要去中国。那我要去中国。哎，你们可以问一问，你怎么去中国？你怎么去中国？飞机。我来，小一看，小一，我坐飞机去中国。好，你们可以聊一点别的。再见。就再见了，好，下来吧。Yes, they can talk, and their pronunciation is excellent. They do not have problems with tones, which is one of the major difficulties for a Chinese language learner. I noticed one thing, though. The conversation between the teacher and the child went on much more smoothly than the one between the two children. I noticed that, too. Mr. T, what could be done differently to help the children improve?We need to remember that young children cannot keep a conversation going as long as older children can. Therefore, instead of having a set of place pictures for their map work, the children might be able to manage better if they were given just one place picture and asked to choose an appropriate means of transportation for going there. Then, when they come to the conversation, they can easily focus on what they want to say. Good idea! This shows that when we create learning tasks,We need to keep the learner's needs in mind. Yes, indeed. Let's go to the next TEQ!